台南土城正统鹿耳门圣母庙文馆三妈2月25号到3月7号驻驾花莲圣南宫。圣母庙主委王明义在圣南宫主委吴建志陪同之下，协同里监事们参访了花莲圣南宫，也致赠鹿耳门圣母庙牌楼模型给县长徐正伟，感谢他对圣母庙的虔诚和支持，也祈求天上圣母护佑花莲。台南土城正统鹿耳门圣母庙文馆三妈2月24号到3月7号驻驾花莲圣南宫，圣母庙主委王明义在圣南宫主委吴建志的陪同之下，协同里监事们参访花莲圣南宫，并且致赠鹿耳门圣母庙牌楼模型给县长徐正伟，感谢其对圣母庙的虔诚以及支持，祈求天上圣母护佑花莲，祝愿百姓五福民丰，安居乐业。所有为头家来啊，取经要安那吼建设花莲，啊要安那护花莲，诶一挂神仙大德会当吼生活安定，生命过了更加好。啊，这个馆长啊，真正是第一名。莫怪即马前两三礼拜电视咧讲诶，咱吼第一名诶馆长，伊虽然吼全台湾是第二，拄啊吼甘保佑伊差小可啊。但是伊是后山呢，伊啥物即马拢第一个呢？即届咱信任中，咱的吴建志，咱的主委，也是咱的管理员，伊足用心，要来替咱台湾支持的吼，尤其花莲，伊阁安那舞，较会当舞到彼岸呢？我嘛想拢无呢，我干那一个文馆三马八河妈祖来翻台，走21天，走1139公里，伊有法度替我母差不多三分之一，都是阿家甘丽媳妇的哦。我甲母一个三分之一了，按阮共同母一个了，对啊，真正予台湾带来有较大诶福报，你阿妈啊。现在徐总表示，在社会动荡不安的时候，应该要有信仰来安定我们的心，心安定了，人才会平安，家庭才能够和谐，社会才能够安定祥和。那今天呢？王董事长再一次来到花莲，很重要的是，也来看看我们这个未来延期以后，那我们这些的合作伙伴，我们现在要怎么来做？第二个就是，那现在的这个我们鹿耳门妈祖文馆三妈，现在就已经来到了我们的这个圣南宫，也来邀请各宫庙主委。率领我们的所有我们的委员一起到圣南宫来跟我们的这个文馆三妈来参拜来到这里，我们大家都是主人，我们要感谢文馆三妈这一次能够移驾到花莲来所以在这里，正位第一个要谢谢主委，第二个要谢谢我们花莲县各宫庙的主委和我们所有的这个家人们。台南土城正统鹿耳门圣母庙主委王明义高度肯定县长徐正伟的政绩北单，这次的满意度、快乐指数、城市光荣感到许多评比领略前茅，令人敬佩。王明义表示，因为考量防疫的需求，花莲妈祖文化祭赐福巡安绕境活动延期举行，后续成型的时候也欢迎各公庙以及花莲乡亲共享盛举，祈求妈祖护佑。记者黄世伟道。